票。
备凹两球，还有球我上来，老板，他手我看队友他球，上来哥，看这个好不？对了，好了。现在就是我们打完所有今天的一个很美好的夜晚，那我觉得其实他们真的超级强，我刚刚防守真的跟不上啊，真的觉得自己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虽然说我强项是投篮嘛，但日本的球风他们的运球真的是超级扎实，刚每一拍几乎都是跟不太到的状况下，所以我觉得啊，篮球就是这样，我觉得永无止境啊。然后我觉得这次真的很感谢凯哥有就是约我，就是一起来跟他们一起斗牛。然后今天也是跟很多一起打球好久的朋友一起聚一聚，然后用尽全力在场上的每一刻啊，对。然后我觉得前面打十几场都不是重点，后面遇到日本人才是最大的重点，对啊。好了，我现在已经累到不知道在讲什么了。